我叫枣花苏，诞生于北京稻香村，今年126岁，是个宫廷御供点心，每天都经历着揉皮、擦酥、擀皮、卷皮、包馅儿的制作过程。这是我兄弟牛舌饼，也是沿承了百年的传统手工艺打造而成，鲜香酥软，腥味十足，仅需一口便能唤醒你记忆里的北京老时光。从王公侯府到寻常百姓，穿越百年，我们不曾减去一丝一毫的风味人间。从一颗枣、一粒米，到一碗水、一双手，不仅成为了几辈人记忆中的老字号滋味，更用沉甸甸的匠心精神见证了时代的百年变迁。而优秀的灵魂终将相遇，拥有着同样匠心品质的路径北京与北京稻香村邂逅了。这是一场百年的相逢，也是一次精神的共鸣。弄潮一个时代不难，难的是能永立潮头。创造一个企业不难，难的是守百年基业。未来的日子里，路径北京将继续向中华老字号看齐，坚守做百年好产品的初心，用心铸造品质生活。团圆路径，百年佳味，路径北京携手北京稻香村，邀您一起品味北京旧时光。